进来的叔叔阿姨哥哥姐姐们，大家好！今天的话呢，我们又来这个坡上啊搬柴火了，把这些柴火啊全部给它搬回去。因为现在冬天嘛到了，然后呢天气呢特别的冷啊，然后我们高山上呢没有空调啊，也没有暖气啊，咱们呢都是靠柴火啊。然后呢把这些柴火啊全部给它搬回去，趁这2天呢天气好把它搬回去，过2